中国大陆贵州局部地区近日遭受雷雨、大风、冰雹袭击，导致24个县市区近20万人受灾。中国上海黄浦江近日出现大量死猪，官方打捞数量超过了6600头，引起恐慌。中国民政部的回答却是死猪僵胀是因为付不起火葬费，引起中国网民暴怒，疯狂讥笑并转发官员的可笑回答。中国大陆全国人民代表大会今天进入最后日程，是选举国家领导人的重要关头，却是对传媒开放最少、过程最不透明的部分。中国大陆全国人民代表大会今天投票选出新一届的国家主席。选举投票过程有一个步骤是人代写票，与台湾选举人用印章圈选候选人大不同。新唐人有线电视整理报道。